由文化部文资局所举办的庆祝台湾传统工艺特展，将在7月22号到11月29号在高雄佛光山佛陀纪念馆所举行，欢迎大家一起来参观哦。最近这几年来，文资局除了全力推广文化资产的价值跟保存之外，也相当注重传统宗教文化，所以2020年7月22号开始到11月29号，文资局特别在高雄佛光山佛陀纪念馆本馆举办一场匠心具足亲近台湾传统工艺特展。在22号下午2点的记者会中，还邀请战鼓表演为展览活动揭开序幕，场面相当热闹。那今天第一次来到南台湾啊，其实展现文化部对于文化平权，希望提供给南台湾最好的传统工艺的展览。这次4个月的匠心具足亲近台�湾传统工艺特展，邀请45位艺师带来156件作品，在5场导览活动、12场技艺示范跟手作 DIY 当中，展现深具台湾特色的信仰跟风俗氛围。佛陀纪念馆馆长如常法师表示，这次特展以亲近为主题，以公众参与文化资产跟宗教文物的概念，希望带动大家前来佛光山，体会跟亲近台湾工艺的美好跟意义。我觉得感到很荣幸哈，所以透过文化部的支持哈，让我们这一次的展出呢会更加的有动力哈，就是说让大家呢走出来哈，来看看台湾的传统艺术。我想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一种文化艺术的响应。文化部文资局表示，台湾的传统工艺包罗万象，也发展出具有各县市各族群特色的民俗工艺，而且能够传统与现代并存。希望借由举办这次台湾传统工艺特展，让大家都能够亲自体会到台湾无形文化资产的多元性，也认识保存传统工艺的重要跟价值，共同创造美好的文化生活环境。记者陈文旭、李嘉晶、刘文轩高雄报道。